来，第三回合，一分钟，请出题。边工作边听音乐，对效率是否有帮助，取决于很多的因素。研究发现，谁工作时听音乐的效率会比较好 ？A. 内向的人 ，B. 外向的人。 A 呀，锁定。哎呦，好快哦！为什么谁？ 外向的人呢，他们很容易啊，在听到音乐之后呢，整个人就嗨起来，所以他可以在做事情的时候，感觉更亢奋，效率也会随之提升。但是内向的人哦，他本来就比较专注在内心，一旦有音乐的这个元素进来，他也不太可能跟着就手舞足蹈起来，反而因此就会分了神。那我们也要提醒大家，如果你在做这个手头上的工作，你希望可以在工作当中进入到一个心流的状态，现在还是不要听音乐啦。那如果呢，你真的要听音乐的话呢，也尽量是选择那种没有歌词纯 音乐的比较不容易会去分心，而在这个做事情的时候呢，做熟悉的工作再听。如果不熟悉，你正在学习的就不要听。那以及的听的音乐的种类，尽量不要选择你很爱朗朗上口的那种歌，否则你一定会被岔出去。选那种你没什么听过的歌，你就会比较容易就是把它当成一个背景乐而已。还有45秒留给你们双叔啊，双叔。好的。林嘉怡，请出题。 鹰嘴豆是营养很丰富的超级食物，但是营养师建议哦，哪一种人应该要注意，不可以吃太多哦。A. 肾结石患者 ，B. 胆固醇过高的人。啊，我前几天才看到，可是我怎么忘记了？赶快！我的答案是。快 ！B. 锁定。完了。 剩20秒，怎么会有两题呢？啊，不是，我前一阵子在研究这件事情。刘一礼，他答对没有？答错了，应该是答错了。来，请揭晓。果然，漂亮。 好，鹰嘴豆对于呢这个想要减重的人来说呢，是一种非常棒的食物，因为呢它有高饱足感，但同时呢它非常的低脂，而且呢有高纤维，所以呢其实呢它是非常著名的 DGI 食物。但是呢有四种人不太适合吃鹰嘴豆，包含对鹰嘴豆过敏，还有你的消化比较不好，以及呢你有痛风，还有呢容易会有肾结石的朋友都是比较不建议的哦。最后一个20秒，晴天霹雳的一案 ，OK， 把握机会，请出题。 美国拉斯维加斯是非常热门的旅游地，它的名称由西班牙人所取，最初是指什么意思 ？A. 肥沃的地方 ，B. 危险的地方。5秒。我的答案是 A。 锁定。想说它这么多人，然后应该是又这么热门，应该是就是至少它有一个什么是比较肥沃的东西，才有可能这样发展起来。 请揭晓。如果答对才有机会。漂亮。好，大家都知道拉斯维加斯真的是因为博弈的事业，所以才蓬勃的发展哦。但事实上呢，它的附近呢是一片荒芜的沙漠，而这个地方呢的确是从一个绿洲发展起来的，所以在西班牙文当中呢就代表着呢肥沃的山谷草地。而当初呢在一开始啊涌进了一大堆淘金热潮的人，但是当热潮过后呢，它又变成了一片废墟。不过呢后来啊有很多的美国的企业家啊，还有日本的有钱人啊，还有阿拉伯王子啊，他们共同 投资在这边呢，一个一个的这个饭店啊、赌场啊、如雨后春笋之的样子去林立起来，所以因此呢，才成就了现在的赌城。好，我们还有机会，张龙造虎，你只要到2万才能胜出，请选择。还有规律，只有一个会赢，只有一个才会赢，其他的都没机会。就在隔壁啊。 2000元，挑战失败，恭喜24000元的林嘉怡、刘一礼获胜。好，那送给你们的礼物呢是卡宴养生滑步机组，将双。
小轻放就可以前后摆动，模仿行走的被动式运动，可以刺激我们的血液循环，还有五种速度选择，简易的面板操作，扶遥控器轻松使用，轻巧好收纳。送给两位。好的，用你的智慧掌握住每一次的机会，才能创造属于你自己的命运。不要了，周一到周五每晚9点，请随时锁定《全民新攻略》，拜拜。在社会走跳，总要有一两个益智题目放口袋里面，聚会聊天破冰都是很好的帮手。不要再考虑了，按下订阅的频道，加上小铃铛，全民新攻略，赶快来订阅哦。